放进冰箱还是会发霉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建德。如果你觉得买了燕窝过后直接放进冰箱保存，这样你就屌了。Oh no！ 两个会导致燕窝发霉的原因就是：第一，燕窝没有风干就保存；第二，燕窝没有密封起来就保存。不管你的燕窝是哪一个国家买的，收到燕窝后一定要先风干，这样你也可以确认你买的克数对不对，还可以避免你保存燕窝的时候会氧化或者发霉。燕窝没有风干就直接放去冰箱保存，燕窝还是会有点湿度，还是会长细菌的。所以风干后，燕窝一定要放去密封容器保存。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其实燕窝会吸收空气的水分，没有放进密封容器，直接放进冰箱保存，燕窝会吸收冰箱的水分，导致变质还有发霉。保存燕窝也是有方法和技巧的，不是讲放进去就可以了。关注我，带你飞天遁地。